这是近日郝邵文在妻子老家举行婚礼时，释小龙给郝邵文当伴郎的合影。郝邵文的伴郎团都是胖嘟嘟的，看到两位童星都已长大并娶妻生子，满满的都是回忆。这些年，郝邵文和释小龙的作品少之又少。其实做个平凡的人比混迹娱乐圈要幸福。郝邵文是幸福的人，过平凡的生活，做真实的自己。想起他们小时候扮演的小和尚。 两人就像是小大人一样，尤其是郝邵文古灵精怪，戴着小墨镜哈哈大笑的样子，深深地刻在了脑海里。还有可爱的达叔，只是达叔再也不能来参加他的婚礼了。相信这也是郝邵文心里的一大遗憾吧。好在他的妻子漂亮大方，郝邵文的妻子是林宁瑞，是一名化妆师。他和郝邵文在片场相识，两人已相恋三年多。林宁瑞之前结过一次婚，有一个八岁的女儿。郝邵文虽然娶了二婚。 但只要双方心心相印，就会得到祝福。祝福郝邵文新婚快乐，幸福美满。